不少人睡觉常常打呼，不过这种看似无害的现象，却可能是无声杀手偷走我们的健康。三种睡眠医学中心主任孟凡俊指出，打呼有10%到20%的几率是罹患阻塞性呼吸中止症。因为睡觉时多次呼吸暂停，每次时间长达10秒甚至更久，将使人体反复处于缺氧状态，造成高血压、心脏病、中风、糖尿病甚至失智的风险增高。有研究显示，罹患冠心症的几率就比常人高出2倍。会有先天的，大概是占大概5% 到10% 左右啦。就是先天的情形其实是比例上是不高，因为主要还是以就是肥胖是比较多的病人会有这样的情形，所以肥胖的病人大概大部分都还是以后天造成，因为它不治疗，它会增加心血管、中风或是失智啊等等，或是工作上的这个效率都会变差，因为它就是会造成这么多的问题，所以你没有办法去放着不管。除了打呼外，孟凡俊提醒，包括白天精神不好、常感到疲惫、开长途车容易嗜睡、小朋友注意力不集中、有情绪障碍，甚至高血压或心律不整，都有可能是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造成。通常是打呼是一个很明显的一个症状，所以这个如果病人家人有打呼，那其实就可以建议他来做检查。那如果他又合并白天精神都不太好，觉得自己永远都睡不饱，然后开比较长途的车子，他就会觉得嗜睡，或者是像我们家小朋友，他就是会注意力不集中，或是情绪不稳定，其实这时候都可以来做睡眠检查。那刚刚没有提到的是，就是有些病人是找不出原因的，心律不整或者是高血压，目前也可以看到，就是因为睡眠呼吸中止会增加高血压跟心律不整的风险，所以有一些找不出原因的高血压、心律不整，也可以来做一下睡眠检查，看他是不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。孟凡俊表示，睡眠呼吸中止症治疗方式多元，包括减重、侧睡等生活形态改变，佩戴口腔矫正器、服用药物及手术，或是透过正压、负压呼吸器治疗。3种方面因此整合各科资源，成立睡眠医学中心，提供全新睡眠检测仪器及环境，针对病患需求量身规划。孟凡俊以自己小孩为例，经过各科评估后，决定使用中药改善体质，结果成效良好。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的确是有很多种治疗的方式，而且可以就整合在一起，才可以达到因为比如说像手术可能改善20%，那减重又改善20%，那我们再用一些止鼾牙套又改善20%，然后戴那个 iNap 这个把舌头往前吸的，就可能改善要更多一点，所以就借着这些整合的方式，达到最完善的治疗。孟凡俊表示，睡眠呼吸中止症以肥胖、脖围较粗或者是扁桃腺肥大为高风险群，呼吁民众提高警觉，有类似症状一定要尽速就医检查确认，只有早期发现、积极治疗，才能有效保护健康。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。